肺癌的咳嗽特点是刺激性干咳，我们在日常生活中病人咳嗽有痰比较多，但癌症呢当然是干咳，这是第一个特点。第二个特点呢就是痰中带血丝，出现刺激性干咳、痰中带血丝的时候，这个要注意肺癌的可能性。这单纯对于肺癌来说，咳嗽里头带有大量的血的咳血的。这个应该在非常晚期的时候，在早期、中期都不太容易发生这个大咳血。早期最早的肺癌症状就是咳嗽，这个痰中带血，这是肺癌比较早期的症状。如果一个人出现了顽固性的咳嗽，尤其是在咳嗽的时候痰中带有血丝，这个要非常警惕，要抓紧时间去医院进行一个体检，做一个那个胸部的 CT 检查，以期发现早期的肺癌。